然后出差坐火车的时候去别的城市，比如说你在火车上会坐4个小时，这个时候你跟你同对面的这个人或者你邻座的这个人，你可能要考虑一下这4个小时我要怎么跟他相处，对吧？那对于比较外向的人可能会唠唠嗑啦这样的，比较内向的人呢可能就戴上耳机假装睡觉，是吧？或者看书，我们可以不建立任何的关系。当我上大学的时候，第一天报到的时候，看到宿舍里的其他的7个人或者是其他的3个人啊，你会想象到我要跟他们在一起相处4年的，是不是？那你这个就是不可能每天戴着耳机装睡觉，你需要来想一下我该怎么样基于我们至少要在一起待4年来建立我们之间的关系，对不对？其实当我们每一次来到教会的时候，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够意识得到，我们当中的很多人可能要在一起待40年。你是在基于这件事情来确定你跟弟兄姊妹的关系吗？你是在基于这件事情来维持在教会当中和大家相处吗？比这个更加让人难以想象的是，我们当中的很多人还可能要永远在一起，是不是？在天堂上要永远在一起的，那这件事情又会怎样永久性的改变我们今日生活的方式呢？所以我们今天的题目叫做永远在一起。我们首先一起来读经文，出埃及记32章15到35节，我来读单数节，大家可以来读双数节，好吧？摩西转身下山，手里拿着2块法板，这板是两面写的，这面那面都有字，是神的工作，字是神写的，刻在板上。约书亚一听见百姓呼喊的声音，就对摩西说，在营里有征战的声音。摩西说，这不是人打胜仗的声音，也不是人打败仗的声音，我所听见的乃是人歌唱的声音。摩西挨近营前，就看见牛犊，又看见人跳舞，便发烈怒，把2块板扔在山下摔碎，又将他们所住的牛犊用火焚烧，磨得粉碎，撒在水面上，叫以色列人喝。摩西对亚伦说，这百姓向你做了什么？你竟使他们陷在大罪里。亚伦说，求我主不要发烈怒，这百姓专于作恶，是你知道的。他们对我说，你为我们做神像，可以在我们前面引路，因为离我们出埃及地的那个摩西，我们不知道他遭了什么事。我对他们说，凡有金环的可以摘下来，他们就给了我，我把金环扔在火中，这牛犊便出来了。摩西见百姓放肆，亚伦纵容他们，使他们在仇敌中间被击刺，就站在营中说，凡属耶和华的都要到我这里来。于是利未的子孙都到他那里聚集。他对他们说，耶和华以色列的神这样说，你们个人把刀挎在腰间，在营中往来，从这门到那门，个人杀他的弟兄与同伴，并临舍。利未的子孙照摩西的话行了，那一天百姓中被杀的约有3000。摩西说，今天你们要自洁，归耶和华为圣，个人攻击他的儿子和弟兄，使耶和华赐福于你们。到了第二天，摩西对百姓说，你们犯了大罪，我如今要上耶和华那里去，或者可以为你们赎罪。摩西回到耶和华那里说，哎，这百姓犯了大罪，为自己做了金像，倘若你肯赦免他们的罪，不然求你从你所写的册上涂抹我的名。耶和华对摩西说，谁得罪我，我就从我的册上涂抹谁的名。现在你去领着百姓往我所告诉你的地方去，我的使者必在你前面引路，只是到我追讨日子，我必追讨他们的罪。耶和华杀百姓的缘故，是因他们同亚伦做了牛犊。刚才我们提到，我们当中的很多人有可能要在一起待40年，旷野地的百姓们在一起也真的待了40年，所以怎么样过这40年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一起死在旷野也可以叫做
在一起，对吧？也可以叫做四十年，而一起在神的会中彼此相交、彼此相爱、共同荣耀上帝，这也是四十年。四十年和四十年还是不一样的，在一起和在一起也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当四十天之前，摩西上山的时候，他心中应该是充满了许多的喜乐，对吧？因为刚刚神跟人立下的约定啊，神跟人立下的约定，将百姓呼召出来，成为了耶和华的圣民，天下万族当中唯独这一族归耶和华为圣。那个时候的摩西是多么的满心的喜乐，历经了千辛万苦，经历了石灾，经历了出红海，过红海，经历了磐石出水等等许多的事情，他好像感觉有一种大功告成的样子，对吧？百姓终于被领出来了，他的使命似乎是要完成了，他似乎达到了他人生的制高点，他现在上去要履行最后一道手续，他要上山与神在一起四十天，要领受神所赐他的这个法版，然后他要下山把这法版给百姓。然而四十天前的摩西和四十天之后的摩西有怎么样的区别呢？可以说这个时候的摩西手中多了两块法版，心中多了一腔愤怒悲伤，对吧？因为神告诉他这百姓在山下已经犯了大罪了。那么这样的时候，这个摩西拿着的这个石板，圣经上特别的记载了一个细节，说这个石板是两面都有字的，它不是一个大石碑，它是一个不太大的一个，好像 iPad 那么大，我想有可能是吧，这样的一个石板，这个石板的两面都有字。很显然这是一种有点特殊的一种样式，对吧？我们见过的石碑，尤其是小型的这种石碑，一般是单面有字的，因为它一般是会嵌在哪儿或者放在哪儿给人看的。双面有字是一种比较特殊的样式，要不然圣经也不会特意的记载这个细节，说它是双面有字的啊，这个石碑。其实为什么说它这样的有点奇特呢？因为我们看的石碑石板是单面有字，而双面有字的石碑，说实话在三维空间当中应该只有上帝才可以同时看见一个石板的正反两面在写什么，对吧？我们永远只能看见事物的一面，对不对？我们只能看见事物的一个单方面的事情，或者看到正面，或者看到反面。所以当我们的信仰其实往往是有那种双面但是一体性的，所以我们自己呢在这个信仰当中，随着自己的这个成长的背景的不同，各方面的不同，我们会倾向于只看到其中的一面。比如我们讲主耶稣基督是神人二性，是吧？当我们去专注在他的神性的时候呢，我们就很容易的倾向于变成忽略他的人性。当特别强调他的人性的时候，我们似乎又倾向于忘记了他是上帝。这是我们的这种被受限于我们的这种受造物的身份，使我们不能看清楚这些事情。同样，当我们强调上帝的慈爱的时候，我们就似乎要将他的公义先放在一边，而当我们强调神的公义的时候，我们却好像忽略了他的慈爱。所以只有上帝本身是可以在这个双方面都有完美的平衡。所以呢，这个石板真的不是人手的工作，它是神亲自做的，其上的字都是神用指头写的，圣经就这么写的，对吧？圣经这样的记载，这个字是什么呢？是十诫，是不是？就是十诫。那我曾经花了12次的讲道的时间专门讲的这个十诫的系列，现在就放在这个教会的位置，大家可以拿啊。不知道大家还是否有正反两方面的印象呢？还是反正都已经忘了呢，是吧？这个山上的摩西，他是苦苦为百姓祈求的，可是这一面百姓看不到。山下的摩西呢，他在愤怒的审判和斥责百姓，这个百姓看得到也了解。所以你可以看到连人的两面其实别人也不一定看得清楚，对吧？因为拜偶像的人一定有一个默认的前提，是叫做眼见为实，
所以山下的百姓他不会凭着理性凭着信心相信在山上神做了什么，摩西做了什么，他只能满足于我在山下可以看见的你是什么样子。如果你都不在，我们就需要刻一个偶像来带领我们走下边的路，这叫做眼见为实，这是拜偶像之人的特征。所以是同时身兼着祭司和先知角色的摩西，从罪人的角度来看呢，用一句俗话来说就有点两面不是人。怎么这样讲呢？因为他的代祷是在背后的，他的愤怒是在人前的，于是他所谓的两头不讨好。因为他给百姓代祷，百姓没看见，所以不会谢谢他。可是他执行上帝的审判的时候，百姓看见了，不敢怨上帝，那就只好怨他，攻击他，对吧？所以这个摩西，你在这个十诫，在这个摩西五经当中，你看到很多次他被人反复的攻击，被他的百姓。因为百姓实在是不能够同时看到正反两面的十诫，也是不能看到人前背后的摩西的，更不能同时看到既公义又慈爱的上帝的。当上帝给恩典，他们就立刻要放纵；当上帝给慈爱，他们就又怕得要死，以为就要被灭命，对吧？他们总是在这两个极端当中来回的颠簸。所以我们说，真正同时得过神和人喜悦的，其实只有耶稣，而且也不是在所有时候，对吧？反倒是在十字架上最黑暗的那一刻，他是被神人共弃，对不对？所以这才是这个事情的真相。所以连耶稣都会是这样的，不能够被人全面了解他的两面，那人更是如此。所以这两面有字的石碑的确给我们很多的一个思考。就在这个很艰难的时刻，摩西正在往山下走的这个时刻，这是他人生几个重大的艰难时刻之一。因为连他的亲哥哥亚伦其实都已经跌倒了，这时候，对吧？而且不仅跌倒，几乎都要被神杀掉，这是亚伦的这个情况。可以讲此时的这个百姓当中，此时的人间唯有一个人在跟摩西同在，约书亚，是不是？只有他的这个年轻人助手约书亚在和他同在。所以我们如果稍微灵异一点来解释，这个旧约中的耶稣亚其实就是新约当中我们用希腊文说就是耶稣，对吧？他好像世人都抛弃你的时候，你要知道这个叫做约书亚的，这个叫做耶稣的，他是和你同在的，这一点非常的重要。现在这个营中的百姓，山下的百姓还不知道要发生的是什么，他们莺歌燕舞，他们太平盛世，他们吃喝玩乐，他们非常的快乐，对吧？所以他们正好像洪水来临之前的世界上的这些居民，也好像那个火要降下来之前的索多玛的那些市民，他恍然不知审判马上就要发生了，审判即将来临了。百姓仍旧在顺着自己的情欲，在偶像的面前唱歌跳舞，纵欲狂欢。就在这样的一个情景当中，摩西看见了这一幕。约书亚说，这是征战的声音吗？摩西说，不是，这是唱歌跳舞的声音。于是摩西亲自看到了这一幕之后，他把这个石板摔碎，从山上摔下来，摔碎。当然这个举动我们不能说摩西是发脾气在宣泄他的情绪，这个和愤怒的疲惫的妻子把那个一直在玩手机的玩 iPad 的丈夫的 iPad 啪摔碎了应该不太一样，对吧？他不是在发泄情绪，对吗？他不是在发泄情绪，为什么把这个东西摔掉？其实这个举动代表着上帝和人所立的这个西奈之约已经因为百姓的单方面的拜偶像这个悖逆，这个约已经被撕毁了。所以摩西将这个约代表约的石板摔碎，代表了这个约在这一刻其实已经被百姓单方面撕毁了。我们在讲这个约的时候呢，我们讲有很多的约，圣约是神单方面立下的，比如神跟亚伯拉罕立的约，神跟挪亚立的约，
并没有说你做什么然后我才做什么，对吧？那是神单方面的应许和约。但是呢，在有一些的约里边，那是双方面的，对吧？神救他们出埃及，领他们过红海，这是神单方面的恩典。但是西奈之约的确是上帝和百姓所立下的约，说得很清楚，如果你顺服这个约，我的祝福是怎样，如果你悖逆这个约，我的审判是怎样，对吧？所以在这个双方面所立的约当中，当一方因为悖逆这个约，其实这个约就等于被单方面撕毁掉了。从这个意义上，我们说那个怒摔 iPad 的妻子其实也挺有道理的，因为当丈夫如果把他的精力全部迷恋在了另外的一个地方，也就等于事实上近乎毁了他的婚约，是不是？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也有道理。以色列人这个时候毁约了，摩西把立约的石板摔碎了，也就是说从这一刻起，事实上理论上西奈之约就不再有效了。那么这就意味着，如果一方面单独的撕毁了这个约，另一方面原则上就没有义务再守这个约了，对吗？换言之就是说，当以色列人毁约之后，上帝再做什么都是合理的。你要明白这个背景，就好像说婚约如果被淫乱或者别的东西破坏之后，那个单方面毁约的那一位原则上就跟另一方就无关了，他再做什么都是合理的，因为你已经毁掉了这个约，所以这个约不再对双方有效了。不知道可以明白这个意思吗？然而呢，所谓的恩典正是去守一个已经被破坏了的约。所谓的圣爱正是在约已经被破坏之后还愿意等候和呼唤那个被约的一方，这就是上帝实际的作为。我们说上帝已经没有义务没有必要来守这个西奈之约了，但是你读到后边的时候，你会发现上帝说，我因为我向他们的列祖亚伯拉罕以撒雅各所起的誓，我就仍然怎么怎么样，对吧？上帝仍然在单方面的施行他的恩典。我们当然可以承认，我们完全承认后来摩西所做的那一切自洁的事情，就是刚才我们经文读到的那些审判，对吧？这些从某种程度上可以讲是挽回了上帝的怒气，我们不抹煞这个功劳，对吧？我们不否认这件事情。但是我们要讲的是，如果神不是一开始就定义要守约到底，你摩西做什么都是没有用的。其实是因为神已经打算就是要以恩典来带他的百姓，这才让人的一切作为才会有意义，这是在这个事件当中的事情。二十节里边有一个很也有点奇特的细节，摩西是怎么毁掉这个偶像的？他把这个所铸的牛犊用火焚烧，磨成了粉，撒在水面上叫以色列人喝。这件事情让人很容易联想到民数记当中也有一个很奇特的细节，很多人注意到过，所谓的那个试验不贞洁的妻子给他喝一种苦水，对不对？我们不去今天不去探讨他的细节，但是你要知道这两件事情当中有一种神秘的联系和一种很明显的一种象征性。当一个妻子不贞洁需要用喝这个苦水的方式来做试验，当摩西把这个金粉的偶像打成了粉末撒到了溪水当中让全体的百姓去喝，这是一个微不足道的惩罚，对吧？这是一种象征性的东西，这个除了代表这个偶像被完全的粉碎进了人的肚子里，第二天就到厕所里了，彻底的否认它，彻底的把它毁掉把它污秽掉以外，其实也有一层试验这样的一个意思在里边。在整个的旧约的历史上新约的历史上，我们可以多次的看到以色列人正是那个不贞的妻子，对不对？耶和华是他们的丈夫。就如同先知有一位叫做何西阿的，是吧？
就如同他那个妻子叫割灭一样，他那个淫乱的妻子就是屡次的背叛，屡次的单方面的破坏婚约，对吧？然而先知却仍一次一次的饶恕，一次一次的呼唤他那个不配被爱的爱人能够回来。在这个意义上，神和以色列人之间的关系其实是一种完全相同的关系。圣经中多次是这样讲过，我只摘了这么两句而已。以赛亚书54:5讲，因为造你的是你的丈夫，万军之耶和华是他的名，救赎你的是以色列的圣者，他被称为全地的之神。耶利米书3:20也是这样，以色列家，你们向我行诡诈，真像妻子行诡诈离开她丈夫一样，这是耶和华说的。这样的经文有很多，神一直称自己是以色列人的丈夫，以色列人对神就像一个屡次行淫乱悖逆的妻子，这是一个非常鲜明的一个形象。可是上帝却宁可定义要跟这样的百姓永远在一起，你明白这件事情的一种让人震惊之处吗？所以神虽然有烈怒，虽然有审判，但是我们会发现每一次的审判烈怒之后，至终神都是要以恩典来带这个不配被爱的爱人，来呼唤这个没有资格回来的人回来。这是神对以色列人所做的，这是神对罪人所做的事情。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当我们自己有时候也在抱怨哀叹，甚至问上帝说，上帝为什么我的婚姻不幸福啊，上帝就会回答你，我的婚姻也不幸福啊。上帝的妻子以色列人也是屡次背叛他的，行淫乱的，悖逆的，对吗？上帝的婚姻幸福吗？基督和教会，我们说基督是头，教会是他的心腹，对吧？你认为今天的这个教会所做的一些事情真的会让新郎新妇的这个婚姻很幸福吗？不是这样。所以这里就蕴藏着基督信仰最深的最高的奥秘了。我们说上帝是以马内利的上帝，是和你永远在一起的上帝，这就是我们经常讲的神与你同在，就这个意思，对吧？是与你同在的神。上帝的婚姻也不幸福，可能有点让你吃惊了。婚姻的意义并不在于是否幸福，这本身就是圣经的启示之一了。这有助于让我们认清事实和真相，有助于让我们不再从这个已经堕落的人间去寻找完美的幸福。如果真的可以找得到，这个世界为何需要被救赎呢？如果人凭着自己就可以达到完美的相爱，为何耶稣要为你死呢？所以现在我们应该记得，当我们在质问上帝为什么我这么痛苦的时候，耶稣就会回答你，我比你更痛苦，对吗？当你说为什么别人都瞧不起我的时候，耶稣会说，他们也曾经说拿撒勒还能出什么好的吗？你问为什么别人都嘲笑我侮辱我的时候，耶稣会说，他们也吐唾沫在我脸上，打我的耳光，拔我的胡子，甚至在钉上十字架的时候还说，你要能有能耐你自己下来，是不是这样？其实当你在问我凭什么要信上帝以及类似的问题的时候，其实你已经在表达你的神学了。因为你这个意思实际上是说，相信的理由居然是可以在我自身之内的，相信的理由居然是在上帝之外的。因为你说凭一个不是上帝的什么好让我相信你，对吗？这叫做凭什么相信上帝。然而与此同时，上帝似乎也在问他的选民说，我该拿什么拯救你呢，我所爱的人？上帝也用他的行动给出了答案，他用他自己来拯救你，对不对？他用他的独生爱子为你而死，他用他的生命来拯救了你。
耶稣为教会舍命，这就是你相信他的理由啊。你凭什么相信？就是凭这个相信啊。这也是我们相信上帝的唯一有意义的理由。所以耶稣已经用他的一生来告诉你，人生的首要目标不是幸福你自己，而是荣耀你的神。人生的首要问题不是为什么，我们太多的时候都在问为什么这，为什么那。也就是说，你已经在隐含的前提是，我人生的至高追求是谁给我终极的答案，对吧？你认为人生的最高追求是找到答案，可是上帝的启示却不是这样。你看他是怎么回答约伯的，对吗？所以上帝的启示是说，人生的首要问题不是为什么，而是怎么办。人生的终极意义不是谁给你答案，而是谁和你同行。这才是真正的问题，这就是福音的奥秘，这也是奥秘的福音。谁和你同行，谁和你同在，这才是我们首先应该关注的问题。其次，你才会知道哪些问题有答案，哪些问题没有答案。当摩西来到营中，他质问亚伦的时候，我们看到亚伦和亚当一样，把责任推卸给别人，是吧？而且他说谎。我们在之前看到，明明这个金牛犊就是他领头铸出来的，是不是？可是他现在却怎么说呢？他说，百姓把金环给我，我往里边火里边一扔，这个金牛犊就自己出来了。他似乎在暗示有一种什么神迹发生了，是不是？罪人确实就是这样的啊。所以我们说，如果没有摩西的代求，其实他就已经死在耶和华的审判之下了。申命记九章二十节就这样讲的，耶和华也向亚伦甚是发怒，要灭绝他。那时我又为亚伦祈祷。所以你可以看到，亚伦其实这个罪也是非常大，对吧？因为他纵容了百姓。然而当站在大营门口的摩西看到了这荒唐的、污秽的、可耻的一幕的时候呢，他振臂高呼，谁愿意站在耶和华这边？这个时候我们看到利未支派的子孙们立刻响应了，利未支派他们决绝的行动为自己赢得了后来上帝的特别的祝福，对不对？这里边杀掉三千人，我们看到了确实有这个说法，是吧？杀掉了三千人，但是这个性质其实正如同后来征服迦南的这个圣战，它是一种为神的荣耀的缘故的自洁，是一种对于罪毫不妥协的一种神圣的形状。因为你要明白一个背景，当时这是一支耶和华的军队，他的使命是要去得回他们的应许之地迦南地，对吧？这是一支庞大的军队，光作战的人口，你还记得民数记怎么讲吗？可以打仗的男丁一共有多少？有60万，对吧？总人口几乎要达到200万，这样60万的这个大军，在这种严苛的环境之下，如果没有一种法度，你可以想象那种大乱是什么样子，对吧？咱们中国历史上有过一个著名的叫做淝水之战，前秦去打这个东晋，对吧？号称80万大军过来，在这样僵持不下的时候，其实晋朝用计，有一个埋伏在里边的人叫朱旭，他在那个阵后大喊说，前线败了，前线秦军败了，立刻这个人心惶惶，全都乱了，于是就崩溃掉了，四散奔逃，后来叫做草木皆兵，风声鹤唳，这个成语就这么来的，对吧？看到这个草木都觉得是兵，吓坏了这些人。所以你可以想象，一支大军如果这个军心乱了，那个后果是非常可怕的，对不对？所以如果这个百姓被拜偶像这件事情把这些事搞乱了，他们不仅是不荣耀上帝，进不了迦南，这样他们根本就会现在就葬身在这个旷野地当中，死在这个异族的攻击当中了。这就是这个真正的一个可能性。所以我们说，利未人的确执行了审判，杀死了3000人，
我们说了，刚才我们讲以色列人这个时候大概有200万人，这次的拜金牛犊拜偶像之罪到底有多少人犯罪了呢？圣经是怎么讲？圣经上是全体都犯罪了，对吧？几乎可以说只有山上的摩西和约书亚没有犯这个罪，剩下的人都犯在了拜偶像的罪当中。因此3000除以200万，这其实连0.2%还不到呢，不到0.2%。这里诛杀的都是所谓的首恶分子，你应该明白这个意思，对吧？这并不是按照百姓所当受的刑罚实行的一个完全不折不扣的审判，连这个审判也有一种挑出来诛杀首恶这样的一种做法。所以这是利未人所做的事情。所以问题不在于怎么能杀了3000呢，问题在于剩下的190几万的人为什么在犯了拜偶像这么大的罪之后还会有机会说谢主不杀之恩呢，对吧？所以我们说这样的审判都是代表性而不是普遍性的。而在这个事件当中，利未人的举动其实很值得注意。很显然在这次的偶像崇拜的这个罪当中，利未人并没有独善其身，圣经没有说利未人没犯这个罪，对吗？因为你看他最后所杀的有他们的弟兄同伴和邻舍，这就说明有很多利未人也同样犯这个罪，是不是？然而利未人毫无疑问是整个犯罪的百姓当中较早悔改的，应该都是最早悔改的一群人，对吧？所以在这里边告诉我们悔改是多么的重要。没有一个罪会大到说我怎么悔改上帝都不赦免，没有这样的罪。但也没有一个罪会小到我不用悔改就会自动被赦免，没有。利未人在这里边悔改了，他们在摩西发出呼召的时候立刻顺服了，毅然决然地执行了上帝的审判。此时他们完全把跟神的关系摆在了跟人的关系之上，弟兄邻舍同伴都没有和他们和神的关系重要，在这一刻，对吧？这是非常惊人的信心，但是也却成了新约当中耶稣对于门徒的一个普遍呼召。耶稣是不是这样讲说，人到我这里来若不爱我胜过爱自己的父母妻子儿女兄弟姐妹和自己的性命，就不能做我的门徒，对吧？如果在旧约当中似乎只有利未支派在这个时候做到了，新约当中凡属耶稣的门徒都应该是有这个标准。不过呢，我们对这个利未支派的褒扬并不是在说这一切都取决于他，我们说利未支派的举动仍出于神那个隐秘的奥秘的充满着公义和慈爱的旨意。我们要特别想看一下利未支派他这个命运的起伏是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利未支派首次在圣经当中被突出重点描写是在什么时候，你还有印象吗？是在创世纪里边，雅各有一个女儿叫底拿，对吧？她在一个地方叫示剑，被这个示剑城主的那个儿子侮辱了。然后这个时候底拿的两位哥哥应该是一母所生的哥哥，西面和利未在这儿出场的哈。他们做了一件事情你还记得吧？他们就说，行，你们要娶我的妹妹可以，但我们是奉割礼的一群人，你们的示剑城全部的男丁都要受割礼，你受割礼之后就把妹妹嫁给你。他用了一个祭策，而且是用神的名义，神所赐的一个约的记号作为他这个祭策的一部分，对吧？那些人就上当了，真的去行割礼，然后在第三天最疼痛的时候他们就冲了进去屠城，把这个城里一切的男丁都杀掉了。不仅杀了哈莫和他儿子示剑把底拿带走，而且还夺了他们的羊群牛群和驴，并城里田间所有的，又把一切货财孩子妇女并客房中所有的都掳掠去了。你可以看到是真的是烧光杀光抢光，是吧？非常的残暴。这件事情就跟这个后来的杀3000和征服迦南就不太一样了，这完全是出于他们那种残暴的那个性格，那
那个暴力倾向所做的事情。就在当时雅各就这样说，你们连累我，使我在这地的居民中，就是在迦南人和比利洗人中有了臭名。我的人丁既然稀少，他们必聚集来击杀我，我和全家的人都必灭绝。这个担忧不是没有道理，对吧？他在这大型杀戮之势，但是你其实人丁稀少，你以为周围的这些民族就不会来杀你吗？你好悬要使得这个圣约子民要灭绝到在这儿，这是雅各的意思。而且这不是雅各在当时在惊慌和痛苦之下这样说的，雅各在临终之前他给十二个儿子一一祝福，你还记得吧？他给西面和利未的祝福是怎么说的？这是祝福吗？你仔细看，西面和利未是弟兄，他们的刀剑是残忍的器具，我的灵啊，不要与他们同谋，我的心啊，不要与他们联络，因为他们趁怒杀害人命，任意砍断牛腿大筋，他们的怒气暴烈可咒，他们的愤恨残忍可阻，我要使他们分居在雅各家里，散住在以色列地中。这哪是咒诅啊，这明明是咒诅，对吗？这其实是咒诅，对吧？为什么咒诅他们？因为他们的这个暴力倾向太严重了，是不是？西面和利未是有这种暴力的倾向的人的，你明白这个意思了吗？所以咒诅他们不可以抱团，有暴力倾向的一群人放在一起，那叫团伙吗？我们曾经讲过，是吧？这多么可怕，这绝对是属于黑社会，这是黑帮了。为什么要他们散开呢？雅各的担忧是说，这人要聚在一起同谋联络，这家伙这要做出多么可怕的事情，是吧？好，把他们散在全地，不可以聚在一起，这是个咒诅。在任何的时候，一个家一个支派人要全部分散在天下，这当然都是咒诅。我们说永远在一起，这儿说的永远不能在一起，对吧？不过呢，雅各的预言居然是一种以他完全想象不到的方式成就。过了400年，在西奈山下，在以色列的大营帐当中，在金牛犊事件之后，利未支派的勇气终于找到了一个正确的方向，他们的那种决绝终于用在了正确的地方。我们不能赞美勇气本身，我们曾经讲过，对吧？而是看你的勇气是向谁发出的。当摩西呼召说，今天你们要自洁归耶和华为圣，个人攻击他的儿子和弟兄的时候，他们真的这样做了，对吧？执行了审判，很决绝。摩西说，使耶和华赐福于你们。从此这个赐福就是这个自洁了的，将自己归耶和华为圣了的利未支派，从此成为了不在12支派之内的一个特别的祭司支派，对吧？利未记就说这件事儿，成为了一个祭司支派，他们放下了手中的刀，而专以服侍上帝为念。或者说他手里的刀不再是砍人的，而是去砍牛羊来献祭的，是吧？是一种奇妙的一种转化。你想想这个横跨400年的这个命运起伏是很有意思的。后来摩西在临终之前也同样给这各支派祝福，他在提到利未的时候就说，论利未说，耶和华，你的土民和乌灵都在你的虔诚人那里，你在马撒曾试验他，在米利巴水与他争论，他论自己的父母说，我未曾看见，他也不承认弟兄，也不认识自己的儿女，这是因利未人遵行你的话，谨守你的约，他们要将你的典章教训雅各，将你的律法教训以色列，他们要把香焚在你面前，把全城的燔祭献在你的坛上，求耶和华降服在他的财物上，悦纳他手里所办的事，那些起来攻击他和恨恶他的人，愿你刺透他们的腰，使他们不得再起来。所以你看到了吗？起初雅各对利未支派的咒诅是说分散全地，不得在一起，不得聚集。这个咒诅某种程度上也实现了，的确是分散在全地，不聚在一起，对吧？但是却是分散全地，成为祭司，祝福万民。这就是神的隐秘的旨意，人能够猜得到开头，却猜不到结局，是不是？可
可是他的那个神给他发出的预言也并没有落空，是以这种方式实现了的。所以在利未支派的身上，我们又再次看到了神的慈爱是怎么彰显，人的这些个事情是怎么被神所使用的。这件事情处理完之后，摩西第二天又要上山去为百姓求赦免。这个时候的摩西其实是一个最软弱和最痛苦的摩西。你能明白他为什么软弱和痛苦吗？因为是他刚刚下令杀了自己3000同胞，对吗？以人的角度看起来就是这样。而且他更担忧神的烈怒是不是会就此止住呢？神是不是就会就此赦免这百姓呢？会不会我辛辛苦苦带出来的200万犹太人就要在这一刻天降下火来把他们全部烧死在旷野当中呢？他是带着这个心情上山的。所以第二天摩西对百姓说，你们犯了大罪，我如今要上耶和华那里去，或者可以为你们赎罪。他并不确信，他并不确定，他不知道神到底要怎么来解决这件事情。所以在山下那个貌似无比刚强威严愤怒的摩西，在山上其实终于露出了他的那个软弱痛苦的另一面。我们看到他叹息，他说，哎，是吧，你能想象这一声叹息当中有多少的悲痛和心酸和沉重和遗憾。他欲言又止，倘若你肯赦免他们的罪，说不下去了，连他自己都觉得没有理由赦免。为什么要赦免？因为这罪太大了，他说是大罪，对吧？他干脆都抑郁了，他在求死，对吗？这个话的意思是什么？不然求你从你所写的册上涂抹我的名吧。这是摩西所说的话。我们在新约当中看到过一句类似的话，你还记得吗？使徒保罗说的，他在为以色列人的救恩在祷告和祈求的时候，他的心也那样的忧伤和痛苦。他说，我是大有忧愁，心里时常伤痛，与我弟兄我骨肉之亲，就是自己被咒诅与基督分离，我也愿意。你第一次读到这个话的时候，你有没有觉得很震惊啊？保罗居然说，我愿意让我的救恩都失落，对吧？让我的同胞们得救，是不是这个意思？所以这跟摩西所说的话是类似的意思，对吧？摩西说，如果你肯赦免他们的罪，那当然是最好的，我们在你的恩典当中永远在一起。要不然的话，他痛苦万分。我们今天有很多人说过类似的话，哎，我爱谁爱到一个地步，如果你要下地狱我都陪你下地狱，是吧？这个话当然不够属灵，这个话有问题。但是在那种痛苦到极致的时候，其实你可以有一点能够明白他的意思是什么。摩西是说，我在山下做了事情了，真是人爱到了极处才会有这样的痛，痛到了极处才会有这样的爱。如果不能跟我爱的人永远在一起，这样的永生有什么意义呢？很多人会想到这个问题，对吗？可是另一方面，如果我们是带着罪永远在一起，这样的永生又算是什么永生呢？你希望跟你的爱人永远在一起，你希望的是你俩好好的永远在一起，不是天天吵架打仗吧，对吗？所以这样的两难的局面该怎么解决呢？摩西说，你不然把我也涂抹了吧。难道他真的表达那我们就是带着罪一起下地狱的意思吗？他实在痛苦万分，在这个时候他不能够参透这个最大的隐藏在创世之初前的那个奥秘，直到了今日新约时代才向我们显明的那个福音奥秘，他不能完全测透了。这个时候到底是永远在一起重要，还是没有罪重要？有罪的永远在一起呢，还是没有罪却不能永远在一起呢？对他而言是个两难的问题，对吧？所以他亲自下令杀了3000同胞的摩西，他现在的痛苦有谁能够真正体会呢？
他甚至打算说，神啊，你把我从你的生命册上除名吧，与那个犯罪的百姓一起沉沦吧。他的良苦用心到底有多少人可以真正体会？其实我们发现这个摩西在这一刻他所表达的这种挣扎和痛苦，其实又向我们在暗示了圣经当中原来蕴含着一个奥秘。原来在圣约当中的民并不是自动就都在生命册上的，在约中的民并不自动在生命册上，因为在天使在逾越节那一天越过了这200万的以色列人，他们也从云中火中受了洗，也在西奈山的大会上自动的归入了神的圣约，成为神的百姓，可他们并不会因此就自动得永生，因为上帝说谁得罪我，我就从我的册上涂抹谁的名。其实并不是说真的写上涂抹了，真正表达的意思是根本就有人没写上过在上边。也像耶稣所说的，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这就好像说我们受洗是代表着我们归入了与神所立的新约，可是受洗立约的洗礼绝不能让你得救，因为如果立约而不守约，那就还是被约，对吧？仪式跟得救是毫无关系，是神所赐的恩典和信心才将立约之人当中那些守约到底的人带入永生。所以因为西奈之约而归算为神百姓的以色列人名字并没有全部列在生命册上。当然我们并不是说倒闭在旷野中的这些人就代表不得救，不可以这样讲，对不对？因为至少你要知道摩西也倒闭在旷野，对吗？有人会觉得摩西也不得救吗？这不可能的，是不是？但是我们要说的的确就是这个意思，那被召的多，选上的人少，选民小于约民是一定的，天上的无形的真教会那个数量是小于地上有形的这个教会的人数，也是一定的。当我们刚才一直在说呀，摩西用心良苦，谁能够体会？我们说如果有谁，摩西的心现在痛苦万分，如果说有谁的心比摩西更痛，那就是上帝呀，对不对？我们经常忘记我们一切的罪首先是得罪了上帝。摩西能够叹息是因为圣灵早已经在上帝面前有那说不出的叹息。我们说这个摩西万分痛苦，然而他的痛苦也及不上十字架上耶稣痛苦的万分之一。我们说摩西在求神抛弃他，然而神的独生子耶稣基督却在那个黑暗当中在十字架上真的被神抛弃了。摩西只是这样求，耶稣可真的被抛弃了，对吗？我的神，我的神，为什么离弃我，对吗？这是神子的呼喊。所以面对着背叛他的以色列人，好像这个背叛他丈夫的妻子，面对着这些完全不配被爱的人，上帝的痛苦是最为剧烈的。这是我们常常忽略的事实。我们的意思是上帝好像不会受伤的，上帝好像不会心痛，上帝好像不会发怒的，上帝只必须是一个慈祥的一个老爷爷，永远的爱你，永远那个心就跟没感情一样，无数的爱可以透支给你，不是这样。上帝的独生子神子耶稣是会痛苦的，对不对？是会流泪的，是会难过的，是会叹息的。然而痛苦最剧烈的上帝，愤怒最大的上帝，也同时是慈爱最大的上帝，他仍然在这样的痛苦中和愤怒中单方面实行了他的恩典。他对摩西讲，现在你去领着百姓往我所告诉你的地方去，我的使者必在你前面引路，
只是到我追讨的日子，我必追讨他们的罪。神没有抛弃这群被约的百姓，他差遣他的使者，这里边其实就是主耶稣在旧约的不多的显现之一的意思，要带这些百姓继续往迦南去走。你可以看到神延迟了对百姓的审判，对吧？我现在先不审判了，到了追讨的日子我再来追讨他们。神是在单言吗？不是，正如新约中所说，神不是单言，乃是宽容你们，宽容这约中之民，不愿有一人沉沦，乃愿意人人都悔改，对吧？这是神的心意。所以神显明了他对他约中的民永远是以恩慈相待的，无论人多么软弱和污秽，神都要与他所拣选的人永远在一起。约中之民和约外之民神都爱，但这个爱是不一样的，是不一样的。主的恩典是奥妙难测的，对于在他约中的人，上帝说，以色列人呢，你们全家是我从埃及地领上来的，当听耶和华攻击你们的话，在地上万族中我只认识你们，因此我必追讨你们的一切罪孽。这个逻辑让我们猛地一看觉得有点奇怪，是吧？我们认为爱谁就是要，好像给我们的感觉是特别的不追究谁的罪孽，对吧？爱谁就是说包容他，甚至纵容他。然而神却说，就是因为我拣选了你们，你们是我约中的子民，所以我不追讨别人的罪孽，而单单要追讨你们的罪孽。这就是神对待他约中之民的态度，而对他约外之民的态度呢，他在从前的世代任凭万国各行其道。罗马书又讲，他们既然故意不认识神，神就任凭他们存洁癖的心行那些不合理的事。所以我们看到恩慈的上帝对于不在他的圣约里的人，多数的时候采取一种任凭的态度，尤其自生自灭。虽然同时会给他们很丰厚的普遍恩典，也会把阳光雨水赐给他们，也会把聪明才智赐给他们，对吧？甚至于常常赐这些比赐给他约中之民的更多。然而唯有对约中之民，上帝才是又击打又缠裹，就好像一个父亲他并不会管教别人的孩子一样，他一定管教他自己亲生的孩子，是不是？所以上帝会管教我们，管教我们这些在他约中的人，却对那些不认识他的人，故意不认他的人，常常是任由他去，就让你那么任性的活着，这就叫任凭。于是我们看到哈，被神纠察罪孽原来是一种特殊的恩典，因为这种特殊的恩典你才成了特别的你，于是神这个特别的爱才给了特别的你。所以如果我们活在罪中却平安无事，那我们就有祸了，因为这个清楚地表明我们似乎不是选民，因为上帝的话不是落空的，他说对他的民他纠察他一切罪孽。如果你的一切罪孽并没有被神纠察，这是个很危险的记号，对吧？所以那个又表明我们很可能不是选民，甚至都不是约中之民。所以我们要理当尽上我们一切的责任，归向耶和华，悔改顺服信靠，甘心在恩典中来被他撕裂，被他医治。我们都会知道福音有那种更新性医治性，但我们忘记了福音也有那种破碎性，有伤害性。福音对于罪人是一个很刺激性的伤害，因为他直接说你这个样子下去是会被灭亡的。
这就如同以前也有牧者讲过的这样一个道理，好像你从小如果你的胳膊摔断了，有一个庸医给你随随便便的就那么接上了，然后你现在其实比如这个就短了一块，对吧？长大了以后，当医生发现你这个问题要来给你接上的时候，第一步是什么？第一步是打断，打断，因为你已经接错了，打断，重新再接上，重新再接上，长好那个喜悦我们都喜欢，但是打断的那个痛苦，那可能比你第一次小时候跌断的时候更痛苦，对不对？这就是我说的，福音有这种破碎性，也有成全性。恩典有多么的大，你就知道他所对付的那个罪有多么可怕。你不知道罪有多么的苦，你也不知道恩典有多么的甜。所以被神撕裂又被神医治，被神破碎又被神成全，这就是福音的奥秘。因为这就是神做在他儿子身上的事情。我们既然是他儿子的门徒，我们要承受的不会跟他有什么区别。然而我们也正会因为这样的福音活化在我们的身上，使我们的生命发生了那个真实的改变，其实我们才得以确立，也得以确认神如何会与他的儿子永远在一起，也会因他儿子的名永远和我们在一起。我们很多人都看过这样的一幅画，当我们在极度的孤独寂寞中的时候，我们常常在说好了跟我们永远在一起的耶稣你在哪里，地上只有一行脚印，对吗？然而耶稣的回答是，你看到一行脚印，那是因为是我在抱着你走，他当然一直和你同在。当大使命的最后一句话是这个的时候，我们就应该明白我们如何能够与这位以马内利的神同在呢？就是耶稣所说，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当我们对于神的旨意有了完全清楚的了解，当我们对于神的恩典真的接受了，当我们对于自己的罪真的全部赤裸敞开了，当我们真的被神光照，知道我们是如何首先得罪了神，其次也使我们的心柔软清澈下来，使我们真的意识到我们也如何得罪了我们身边的人，那个时候你才会被福音把你得着，你才会有那样的恩典和勇气和爱去爱你原来都不知道你得罪过的人，去爱你根本没有意识到你首先得罪了的神。愿我们都能在恩典当中真正来知道神与我们同在，我们也能在恩典当中而不是在罪当中，我们能在一起从40年一直到永生，永远在一起。好，我们来祷告。主啊，我们求你的恩典再一次的临到我们。主啊，我们常常不是因为把罪没有认清，我们虽然认得清，我们却绝望。主啊，这是因为我们没有完全相信你的恩典。主啊，我们是因为没有完全得着你的恩典。主啊，所以我们面对罪的恐怖，我们绝望。我们面对着看人看神时候，我们似乎不能够感受到同在，我们就绝望。主啊，我们求你的恩典真的再一次的充满我们。主啊，让我们愿意在这样的恩典当中，在这样的真理当中，在这样从你而来的爱当中，在我们与弟兄姊妹的相处当中，在我们每一天与你独处的过程当中，我们更加的被你更新，更加的被你的得着。主啊，使我们的心软化。主啊，使我们的心那些污秽被你洗净。主啊，使我们的乖谬的心也被你归正回来。主啊，求你光照我们，使我们知道我们在何事上得罪了弟兄姊妹，我们在何事上得罪了我们的神。主啊，让我们在恩典当中不至于因为对罪的恐惧，不至于因为罪的后果而
惧怕、绝望和沉沦。主啊，我们知道你的恩典永远是要大过主啊我们所当受的审判，我们知道你的怜悯是向着一切的审判夸胜。主啊，帮助我们，帮助我们有更多的去信靠你恩典的能力，帮助我们这微弱的信心可以指向那位完全圣洁、完全公义也完全慈爱的上帝。主，我们这样的祈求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